作为这个电影节的联合主席，我觉得很荣幸，然后能够有这样的一个机会吧，然后跟这个Karina侯一起，然后来办一场这个电影节，觉得现在虽然很累哈，就是但是心里边非常的放松，然后非常的开心。 因为就是我看到，就是因为我邀请了全世界就是各地的一些电影的朋友、电影人朋友，而且他们都是在这个电影界呢，就是非常有成就，像比如说像 Mark， 他是获得过这奥斯卡奖，然后我们的那个除了就是来的这些朋友呢，还有一些就是获奥斯卡奖啊和获艾美奖的这些导演。 他们把今年的新作，然后也投到我们这个电影节来参赛，然后我们是在仅仅一个月的时间吧，就收到了将近1800部电影，然后就一开始就是真的，一开始觉得收100部就不错了，然后因为一开始确实有一点慢，然后就请各地各个国家的朋友，然后作为这样。 征片人来帮助我们在他们的国家征片，所以呢，我们收到的电影有来自芬兰、欧洲的，比如说芬兰啊、荷兰啊、法国、德国、奥地利，然后意大利，就是很多很多的电影人都投了稿，也有什么伊朗啊。 什么？哎呀，太多亚洲很多的国家，然后中东的一些国家，北美的，太多太多的这个来自各地的这个不同文化的，不同的故事。所以这次呢，也是我呢，主要是负责这个评奖这一块，负责把就是世界各地的这个电影人把他们邀请来，然后呢，所以在这个过程中呢。 我看了大量大量的电影，就真的也觉得是收获蛮大的，对，很开心。然后也得到了当地的政府，州政府，那个马里兰州政府，就是盟军的政府，然后还有这个叫马里兰电影办公室。 他们就是都给了我们特别大的支持，这个 Guestbook 就是这个盖特斯堡的这个城市，这市长，然后他们也给了我们很多支持，包括当地的一些媒体啊，华人媒体，包括像就是在大华府地区，华盛顿 DC 那边就是比较有影响的这个媒体，然后他们也给了我们很多的关注。 像华盛顿Post 华盛顿日报和北塞斯达日报，然后还有这当地的电视台，也都对我们进行了采访。还是很开心，虽然很累吧，但是今天呢，这个颁奖礼之后，我们听到很多很多不绝于耳的这个赞美声，觉得很欣慰，大家都很喜欢这个电影节。 然后前两天碰到一个记者，他跟我说：“哇，这个由于你来到了 DC， 说给我们带来了不一样的那个这个文化生活，就是这么高的一个 level， 然后就说以前从来没有过这样的这么盛大的这么国际化的那个就是这种艺术的事情的发生。”然后他说：“哇，他说我就看到在电视上看到了你。” 他说太棒了，然后我觉得他呢可能说的有点夸张，但是，我也挺高兴的，因为我觉得毕竟大家都来关注，而且赞美，然后来支持这个电影节。那我希望就是在下一次，明年的时候，能做得更好。谢谢。谢谢您。对，我觉得这个。 万事开头难，第一次就能做得这么棒啊！而且刚刚很多演员或者导演或者制片人，他们也表示他们很愿意再来，变成了一个影人、影评人和这个演员的一个 party 了，这个过程 本身是的，大家很交流各种各样的文化、各种各样的语言艺术了，但是。
都是通过电影这种形式，大家能够非常好的一个互相学习。我觉得特别感谢您哈，跟您是这个专业人士，而且能给华府地区的华人带来这么高水平的一个活动，就像奥斯卡一样，小型奥斯卡一样。因为华人可能在北美像这种活动还真的不多，我不知道加州是怎么样，可能也很少的，就这样。对，因为加州再怎么棒，他不是奥斯卡在那摆着哈，三代摆着。但总之就是，对，我们真的做的非常非常棒，没想到，而且很多人他们真的，我看到我在通过系统去看到他们都是非常 enjoy， 也非常高的笑容，不是说这样，虽然他们也很累，每天这样。对，是的，三天很累。对，我也很感动，因为他们来了之后呢，就是我们确实不是那种特别大的电影节。但是每个人都特别配合，都特别 nice， 特别善良。是。然后他们作为艺术家呢，就是也都很单纯，也没有那些很，就是很多的要求。然后他们都是每天都在谈电影，每次谈的时候都是，意犹未尽，每次都觉得时间不够。对，所以都是热爱电影。是的，就真正的有效，就是做得很有效。就是这个，尤其两场 panel， 还有几个就是那个小的讨论会，都非常非常的那个就是受欢迎吧。对，因为我觉得这个也是我们的一个特色，就是说我们想做的一个特色，就是说不要很大，就是人能够直接的交流。对，这样就是会碰撞出很多火花。是，然后真正的能够谈出来一些思想，就是深刻的东西。对。Thank you.